是这款命运，勇敢面对，我来分享一份故乡的人家，平凡百姓厝内有，热烈时阵亲像日头，亲像风，袂过青春，袂过山河。我头看面上加快乐，感谢遇到的人，暖暖眼前的好。韩小姐，我这是对位啦。就你讲迄搭阿里妈海产店，伫永乐市场迄间啊。吃阿林的蚵仔，吃十几年啊，这不是因家的啦。爸，我真正是去你讲迄搭阿林的海产店买的呢。你无想要去买吼，就莫去啦。我唔免吃啦，你莫提这来甲我骗啦。爸，我要哪会骗你啦？我为着要去永乐市场，连甲人苏姐约好的代志我拢无去安尼。好啦好啦，你莫讲甲这委屈啦。你要吃吼，你家己吃啦。爸，怎么样？我说是就是，本来就是啊。
关系啦，反正我们就在老地方，大概也要到中午才会结束，不然你忙完有时间的话再来就好了。爸，我等来哦。阿爸，你吃饱未？免吃啦，你母叫我永远拢免吃。什么日子啊？你竟然会接我？妈说要过来等你下课一起去吃夜市啊。吃夜市？大事不妙！该不会是白友都很生气了吧？怎么？你不想吃夜市啊？那回家吃稀饭。No no no！ 我好久没逛夜市了，当然没逛夜市。我跟你讲，你母你要看我死，我就死给你看。好啦，阿爸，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啦。你是帮伊讲话是无啦？不是啦，阿爸，我无这个意思啦。你拢讲不是这个意思。是我这个老顽童，恁让我定地着，我家己出来试试，免恁烦恼了。阿爸。是嘞，是我袂晓讲话，是自己毋捌代志。不过阮绝对无这个意思。阿你即马安尼讲，我真正毋知要安怎才好。叫你起来啦！我跟你们讲，上次就有一个人害人，他只要拿，他只是换拿一桶水，准备要去泼人，结果自己心花倒了，泼到自己一脸。发脾气对内对外都是烦恼，对内是指自己生烦恼，对外是指困扰别人。哼，有道理。你不要乱动啊，师父说的话当然有道理啊。
哦，难怪我就觉得我老婆越来越温柔。叫你不要一直乱动。你打我，我跟师父讲。不要闹了，你到底要不要刮？头不痛啊？要。妈，你怎么了？妈，你很奇怪，我讲那种玩笑话你都不想。凯凯一说你怎么了，你就想念偏心了。在胡说什么？赶快吃吃回家了。不要回家了，快点吃。即摆恁爸爸的身体好无？哎，哪真久唔来遮食物件？是啊，啊，就是今日出门受欠的喘，所以即摆拢来甲买转去食。伊吼，就是阮食伤济啦。啊，每间吼来遮食物的时阵吼，总是吼分不离手啦。我嘛苦劝伊，叫伊吼莫食遐济啦。有啦有啦，啊，伊即摆嘛已经戒掉了。哦，啊，真好。好嘅，罗生。好啊好啊，顺家顺家吼，谢谢谢谢。你对我真奇怪，为什么要为难你上疼惜阿虎？不是我要为难伊，是我咧想，为什么要留咧这个世间？你想挂什么囡仔？一个一个啊，拢成家啊，因大家拢足好，真正足好。我咧想，天公伯是毋是足无公平的？明明应该留在世间，让伊有孝的，不是你。个留落来是我，这个负责任的老爸。最近我想通了，天公伯可能是公平的，因为伊把我留落来，是要让我感受破病的痛苦。阿美啊，若准真正有另外一个世界，你会同款等我？阿爸，你是安怎？好啦，要出三手无？免。爸，你哪够在结婚啊啦？无啦，我店的尔啦。店的嘛袂用的啊，你看，你穿到安尼。爸，你物件买转来啊，我去穿好你食。
这是我伫咱古厝遐买，你上爱食。好吃无？好吃。这汤头是我家的头家撇布啦。是啊，啊，拄则头家嘛有在问讲，你人有较好无？小蛋姐姐，自信回来，今仔的代志。莫阁讲啊！唔够吧？我是痴心。我叫你莫阁讲啊啦！我老啦，可能是我甲冤枉啊。讲起来吼，痴心照顾你，甲照顾你的囡仔，甲这个家。我一个老人，实在不简单啦吼。来，爸爸，继续挂。我爱吃。阿美啊，我阵真正有另外一个世界，你赶快等我。阿爸。敢会用个答应我，好好听医生的话，把你的病养好好吧。阿公，爸爸，我挂了。你吃饱了没啊？我妈妈要带我们去夜市吃啊。我们回房间做功课。爸，爸，是的啦，是我唔对，我不应该安尼对你讲话。我想要了退一个，小蛋才吃了。那恁两个较早困。爸爸，我跟你入去。爸，是的啦，是我唔对，我不应该安尼对你讲话。爸，
还好吗？爸说没事了。所以今天发生的事你都知道了？嗯。你相信我，我真的有去永乐市场，而且找到爸说的那一家海产摊。当然相信你啊，我知道你就是因为真的去了才会觉得这么冤枉和委屈。我也知道你心里明明就不是这样想，可是一生气就会那样讲。我也不知道我当时怎么了，就是失去理智了才会那么口不择言。可是子欣，下次真的不要再这样了。我知道。哎，你有东西在我这。什么东西啊？我老婆今天心想好意，想让爸爸开心，脚走好路去了永乐市场，身行好事帮爸煮个粥。这话只差口说好话你就功德圆满了。你是过目不忘就对了。我不是过目不忘，我是刚刚才又犯到的。可是你知道吗，当我在书房看到这本书的时候，我就笑了。笑什么？我在笑我老婆把这本书放到书房里去的时候，一定气呼呼的，觉得明明自己都已经照着这本书上的道理去做了，为什么还会被冤枉？可是就算你气得把这本书放到书房里，想说再也不看，其实这本书里的很多话都已经进到你心里了。如果我真的把它们记在心里，我今天也不会那样。我看到的不是这个样子，我看到的是，如果不是因为这些话都已经进到你的心里，那今天发生的事你根本不会发现自己的错。是啊，就这样。其他的医生再检查看看，好不好？阿金要开刀，嘘，小声一点呐、啊！燕燕说不要让爸知道。我哥说淑珍的案例很特殊，而且很危险。他还说了一些专有名词，我也记不得。总之，他就是要尽快开刀。我看到淑珍这样子，实在觉得很心疼。他之前已经为了人工受孕，进进出出医院这么多次了，想不到现在又因为肾脏的问题还要再挨一刀。子欣，帮我拜托大哥，无论如何一定要帮阿金找最好的医生。我知道我会。
你要加油哦。黎明姐。嗯。遇到我这样的老婆，你是不是觉得很倒霉啊？你在胡说些什么？你忘了当年我追你有追得多辛苦吗？能够娶到你啊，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事。我个性这么强，身体又这么不好，如果你今天娶的是别人，可能你现在已经是好几个孩子的爸爸了。林淑珍，我不是已经很认真地告诉过你吗？我不在乎。不要再安慰我了。如果你真的不在乎，怎么会花那么多钱，又花那么多时间，一遍一遍陪我去医院做人工受孕？你想知道那是为什么吗？那是因为你在乎，所以我在乎。老婆，这件事情我们之前不是就已经讨论过了吗？支持我的想法，不是吗？你以前扛起了工厂的事，又一路支持我到现在，怎么现在又说起这样的傻问题呢？你知道我最希望的是什么吗？希望我的老婆这里少想一点，这里多笑一点，小姐，准备好了吗？我们差不多要进开刀房了哦。好，是。淑娟。二姐。姐夫。二哥。大哥，吉松，你们怎么都来了？阿金要开刀，我们当然要来陪他。对啊，而且大哥昨天就打电话给我，要过来备血了。林明姐，你唔知哦，我阿金的血是真特别的，所有兄弟姐妹就敢若我甲阿雄，甲阿金同款啊。阿金这摆是动大刀呢，阮当然要陪你拼啊，随时待命。谢谢，谢谢。加油！加油啊！加油！爸，我帮你点来呀、啊。
很小心啦。你没了。爸，请加油啊！今仔日咯，唔知安怎吼，规个人感觉目睭皮哦，直直咧颤咧。爸，可能吼你昨暗有一道睏无好啦，啊无吼你等下搁加睏一圈啊，莫搁看册啊啦。对吼、哦，你打电话给阿珍啊啦，你问伊，我叫林敏姐甲我买的书吼、哦，唔知影有买着无？若是有买着吼、哦，伊会摕来给我。啊，到即马啊拢无消息呢。好啦，我等下再来打电话。啊，无爸，你先休困，我先出来问。我会记得卡呢。好啦，我会去。喂。老公，淑珍现在怎么样？情况还好吗？她现在手术刚动完，医生说都还算顺利。现在麻药刚退，人也刚清醒了。那就好。对了，你等一下问一下明杰，爸是不是有托他买什么东西？刚刚爸突然问到淑珍，我都不知道怎么回答。好，好，我再问问看。嗯，好，那看怎么样再打给我好了。再见。休息啊！他今天哦，突然问我淑珍的事情，我吓到也不知道怎么回答他。二嫂，放心啊，交给我吧。我先去帮他装点心。嗯。点心来看你啊，爸。啊，恁讲啦，我先来无闲。好。爸，我中昼家己在食饭，伊叫我把这本书摕予你啊。你哪无爱家己摕来？你在因工厂最近就真无闲啦。啊，无闲家己食饭，无闲摕书予我。哎呦，阿爸，那是我家己走去工厂找你姐，顺便做伙食饭啊。哦，阿爸，你着干那想你姐，无想要看到我。你了解哦，甲阿珍来见面哦。你甲讲，你讲伊个身体哦，来家己爱照顾，莫做事，代志做个遐忝啦。好啦，阿爸，我知啦，先吃点心吼。有好食无？嗯。
乖一点好不好？好了嘛，我今天值日生啊。走了。嗯。你走路走好好的都摔倒，鞋带掉了嘛。我来啦！你真的被妈宠坏了，连鞋带都不会绑。谢谢。老弟呀，不要整天读书，生活也是很重要的。走啦，就像跟爸一样。自己放。好，来来，赶快拿进去，等一下来洗手吃饭哈。嗯。丽琪。你们待会补完习的时候，你去超商帮妈妈买牛奶回来，好不好？嗯。哎，你干嘛不要用筷子啊？我就是不会用筷子嘛。你根本不用，当然不会用。好了啦，凯凯想用汤匙就要用汤匙嘛。妈，你太宠他了啦，什么时候帮他用好？你知道吗？他是国语的，连鞋带都不会绑。你真的很会念哎。好了啦，绑鞋带这种事情多练习就好了嘛，赶快吃，吃完还要去补习哎。树干，我才不是，是，我哪是，是，哪有，就是不会夹菜，哎，夹不到，夹不到，我要吃走了。爸，加班啊。来了。你无想要食饭，还是你有要食其他什么物件？你敢知影阿珍啊，是安怎遐久无来？我嘛唔知呢，应该是工厂伫个无闲啦。爸，先吃饭啦，来。你生意无用啊，我慢慢来吃。伊无用啊。好啦，妈妈先出来。淑珍的事，他说不知道，可是他好像不太相信哎。可是晚上有一个很重要的会要开，还是我请燕燕下班以后先回去看爸。也好，那你就请燕燕过来看爸好了。好，拜拜。燕燕啊，可不可以麻烦你
下班以后先回去看爸。是啊。好，那就麻烦你。好，拜拜。我是跟我说阿姐怎么了林姐林姐的药剂出问题了上一阵子开刀了阿姨现在怎么了已经没事了林姐几几天啊，就会当来看你啊。啊，恁是安怎？拢袂袂甲我讲啊？阿爸，阮嘛甲你讲，嘛是惊你烦恼啊。你无甲我讲，我都袂想哦，我都袂担心啊。一件代志，我要问你。阿珍啊，敢是袂当生囡仔？爷爷，你说，阿爸都知道了。阿爸这样当面问我，我也不想骗他。爸知道也好了，要不然每一次我们回去的时候，爸总是要问我们什么时候生小孩，这样对你来说压力不是很大吗？二哥跟二嫂不是说爸生日要到了吗？叫我们回去跟爸庆祝一下生日，好好热闹一下。我想说，我就借这个机会告诉爸我们的想法。你看好不好？你放心吧，爸，我会。其实我有一件代志，一直拢无甲你报告。阿珍啊，这几年这么忝，拢是因为伊支持我读博士，一个人担着管理着工厂这个工课。今麦我的博士论文还没完成啊，我已经甲天空报谢啊。等下我若摕到博士了后，我就会去大学教书。虽然讲无家己的囡仔，但是我咧甲所有学生，当作是咱家己的囡仔。好啦好啦，阿爸，你阁有一个愿望，袂当讲出来哦。
丽琪啊，啊你考试考得安怎？还好啦。人生是你自己的，最重要的是你自己怎么想。爸，哎呦，爸，你电话响呢，我送你来病院好不好？写智慧，用汗水中心愿，用皱纹折起岁月，从来不说累，用青春灌溉我一生，用仁慈敲开心门，用微笑抚平我的伤痕，用心平气和让梦安。